行政院文化獎今仔日頒獎，得獎的是投入電影工作50多年的剪接師廖慶祥、台灣戲劇研究學者曲坤良，也有自然文學作家徐仁修。文化部是強調講，這文化獎唔但是榮譽，也是展現台灣對多元藝術也有文化傳承的重視。李秋秀。不管是台灣第一個得到國際三個級影展獎項的標準城市，還是充滿台灣在地感覺的王道電影《少年的安娜》，後壁攏剪接師廖慶祥的功夫。伊投入電影工課超過半世紀，佮業界學了伊是台灣電影的守門員。廖慶祥嘛和導演好好現頂人做伙成立台灣電影文化協會，繼續推動電影產業的發展和創新。走進教室，看見年輕一代眼裡對着光影的光芒。我就知道，台灣的電影的生命力一直在延續。在行政院文化獎的頒獎典禮，有光影、布袋戲的影戲和融合傳統戲劇的音樂表演。要向得獎的廖慶祥、和戲劇的研究學者曲坤良、和自然文學作家徐仁修來致敬。廖慶祥是擔任這儕作品的剪輯指導，最近幾年佫投入教育工課來培育人才。深耕台灣傳統戲劇和民俗研究這儕年的戲劇的學者曲坤良，嘛得到文化獎的公認。伊兼作家和舞台劇的編導，佫有戲劇學者等多重身份。伊先拍拼推動台灣戲劇的保存，嘛積極在推動傳統和現代的融合。給我的一些那種整個對戲劇、電影或者是大眾眼裡的一個親身觀察。曲坤良表示講，見證台灣民主化的進程，嘛想講好加在家己觀察社會變遷，個人一直學習，甲創作嘛當作是興趣和一生的職業。自然文學作家徐仁修在頒獎迄天，同款是安排野外的田野調查，並無親身參加頒獎典禮。記者綜合報道。